小朋友们好，天天，你怎么不去执行任务呢？哎，还带着飞机来了。莱德队长，我的飞机出故障了，我没有办法飞上天了，你能帮我修一修吗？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，我也不知道能不能修好呢。那我试一试吧。哇，天天的飞机真漂亮啊！螺旋桨能转动，两个大轮子，两个小轮子，能滑行。我们要把飞机的每一个部件拆下来，检查检查。电动螺丝刀，拆螺丝。啊，好好玩的螺丝刀啊！卸载螺丝，简单又快捷，又好玩，太棒了！轮子呢，我们用扳手。这个也是扳手。嘿，感觉没有红色的扳手好用。好，飞机都拆下来了。机翼，好了，零件都检查好了，装上试一试。手动装螺丝，快一点，很简单哦。注意要把螺丝拧紧哦，如果不拧紧的话，飞机可能开着开着就散掉了。那是很危险的，就差两个轮子了。
修好了。贴贴，你开看，试一试。是，莱德队长。能滑行。莱德队长，看呀！哦，我可以飞喽！嘿嘿。小朋友们，我们今天就玩到这里啦！喜欢记得关注、订阅哦，拜拜。